再过些时辰，我们在文字的结尾落款的日期就要写下2019年某月某日。如果你不慎写错，那涂抹了的痕迹是你过往的流年吗？在2018年的最后时刻，与你分享徐迅的散文《流年》，让我们一起在这充满思绪的文字里告别这即将过去的一年。没有欢乐的降世，没有痛苦的离开，中间是时光荏苒，流年似水。忙忙碌碌的，在寻找着什么？也许我们只是一个字母，上帝早已在他的文章里安排好了我们的位置，但脚下的步子又为何一刻不停？甚至当面临死亡的时候，步子还未停留在一个适当的位置上。时光没有定格在童言无忌的过去，你不再是无忧无虑享受父母照顾的儿子，你将成为社会的一员，成为另一个家庭的贡献者。幸福也不会定格在你成功的那天，也许你那天成了强者，可你仍然是弱者。当时光如水般从指尖溜走，你面临的是更多的失败而非成功。年轻也不会是你永远的标志，时间可以打扮你，不久镜中就会呈现出一张像从旧箱中抽出的愁怕的脸，继而白发再也拔不完，然后满脸将是一片吹皱了的湖水，丝绸的光泽也慢慢逝去。你还记得老虎的故事吗？它守着一片山林，保护着往来的弱者，可是他在群虎中不是佼佼者，在小动物心中也不会是令人尊敬和值得感激的。孤独的他需要一个恰当的位置，可是没有。幼年时也许是小动物们的好伙伴，但却不是他向往的强者。成年后他属于强者中的一个，但却不再是能找到安慰和友情的社会个体。群飞的鸟儿无日不飞，但却不知道它们要飞向哪个位置，只是不停地向前。你是否也是这样呢？你是否也会听任时光更替我们的位置，或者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谁，要到哪里去？冥冥中你觉得总有个方向在前，那是你生活的动力，可是你是否注意到你现在的位置？是否只注意到你的位置，却只是在悲叹或挥霍中任时光流逝？相信吧，上帝并没有写好他的文章，而将来的位置也并非是冥冥中感觉到而又不可猜透的。你需要的是在流年的河中操纵方向盘，无论到了哪个位置都好好的把握方向，避开礁石，越过险滩。你现在是一个临考的中学生，这是你现在的位置，但你又同时是班级的一员，家庭的一员。你现在手中方向盘，正操纵着未来的方向，
下一步将在什么位置？尽管未有明确的答案，但你应该知道向哪个方向驶去。流年，是的，它像水，所以沉淀下来的将是有分量的东西。如果你安全度过每一个位置，扮演好每一个角色，你也将会被流年所沉淀。那里将会是你最终的位置。逝去的流年只存在于记忆，无可更改。但幸运的是，随时，尤其是在辞旧迎新的此刻，我们又有了新的开始。超宇代表365读书，提前祝您新年快乐。欢迎您关注微信公众号365读书，和我们一起共享岁月。我是超宇，明年见。听到有人说起，他会害怕黄昏和清晨。躲进回忆，静静听每段落雨声。趁着夜，撕开梦想破碎的希望。我想他很孤单，唱着时间的残忍。会孤单，所以人们笑着谈伤痕，说着曾经的美好，向往着单纯。他说看见在阳光下不堪枯萎的灵魂，他说才找不到流着泪的歌声。他说我很孤单，我想我很孤单，又不是这样就不会孤单，还是说就这样悲伤才不会扩散。他说如果爱上黑夜，明天就不会到来。他说有梦的人把眷恋交给了孤单，梦很简单。总会有人说起，他会哭泣，在热闹时分，躲进角落，静静听每段欢笑声。乘着夜，听着雪灰，彷徨的希望。我想他很孤单，爱着时间的残忍。会孤单，所以人们遮掩了伤痕，忘记曾经的美好，放下了单纯。他说看见在阳光下不堪枯萎的灵魂，他说才找不到流着泪的歌声。哦哦，又不是这样就不会孤单，还是说就这样悲伤才不会扩散。他说如果爱上黑夜，明天就不会到来。他说有梦的人把眷恋交给了孤单。